爷，我撒两等亲一口吧，早知道店多两个真高鞋垫还不是？你搁这打安塞腰鼓呢？啊，真的是怪好听的。嗯，得劲。哦，舒服舒服。哦，好喜欢，好喜欢，害我变成小汤圆了。啊，不要就不要了吧，不要我就。怎么就走了？你还没吻我媳妇儿弄呢。女人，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，今天的脚步也很迷人呢，不准摸我的春。<笑> 哎呀，他还生气了，他真是小到拉屁股，开眼了。你难道要跟一个烤糊的面包生气吗？你们点赞了没？创起你，我都这样了，还生气吗？还生气吗？别生气了，给了台阶要马上下来了。怎么又想摸我的腹肌？小猫咪的腹肌是随便摸的，老子躺下你该如何应对？哎呀，奇招，干嘛呀？我就宠他吧。